姐姐的手速够不够快啊？有没有很舒服啊？不能行哦，换什么姿势？不能换。你的事怎么这么多呢？就这样看着不好吗？不要弄那些有的没的，不要弄那些有的没的。说谁是死家子呢？这个才是死家子啊！这样才是死家子，难道不是吗？你怎么能说人家是死家子呢？人家明明是御姐印，不要冤枉了人家。比嘎比嘎比嘎这，你有见过这么性感的皮卡丘吗？妙罗丽音，哥哥，我想要，哥哥，你可以给我一次吗？可不可以给我一次啊？可不可以给人家一次啊？哥哥。
行，你不能不行，你要坚持住。我也快要来了，要坚持住，我也快了。我们一起。你们太小看你们太小看我了。我平时不是有这么大的，那个满足不了我。真是小看我了。闭上嘴，还在打字。你的东西没用的话就割掉吧，留着也是碍事的。现在给我立马闭上嘴。可是我正常的声音太温柔了，一点都不凶。他们喜欢被骂，他们喜欢我教他们没用的东西。可是我如今这么温柔的声音，凶不起来啊。哎，这个套套破了一个洞，哦，这可不行，这是很危险的事情，一定要包好了，不然就坏了。
不是好奇吗？好奇，这个是干嘛用的？一定要，我会帮你带好的。虽然是近了点，不过没关系，不要怕。这个可舒服了呢。你不干净了。是啊，你的身体已经被我占有了。你的身体已经被我占有了。紧了，都抠不出来。太紧了，都来出不来，出不来，出不来。就这样吧。感谢彩彩的魔法书。你怎么这么棒啊，彩彩！谢谢彩彩的魔法书。姐姐，好喜欢你哦。
说的糖糖真的很好吃呢，我好喜欢。我真的好喜欢呢。下班了，那快躺进被窝里面来。冷不冷啊？要不要帮你暖一下？关于安迪狗，要不要帮你暖一暖呢？床肯定是已经帮你暖好了的，人家说的是另一个地方的吗？那你这是在赶我下床吗？舒不舒服啊？舒不舒服啊？我也好舒服呢。我也跟你一样。
些大狗狗的意思。你想要骑妈妈吗？想不想要骑妈妈？但是我这个发型不适合骑妈妈。我又想下班。我没有，我不想，人家不想下班，人家想要跟你一起舒服吗？人家怎么会想下班呢？人家不想下班吗？我不要，人家要陪着你，人家要陪着你哦。人呢？怎么都不见了？都去哪里了？
谢谢老公。老公，舒服不舒服啊？看一下人比山高的长道长，真棒呢！给我，都给我吧，都给我，我都接着，好不好？都给我。
不要嘛？还有的，我知道，一定还有的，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吗？我知道，一定有的。我知道。你不在这里陪我吗？你不在，你不在，你不在这里陪我吗？你要去哪里呀？不要走好不好？嗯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一点都听不懂。不行，这边耳朵有点疼，把它摘了，太近了，又看不见。这个怎么回事？好痛，好紧啊！好痛，好痛，都红了。我哪里小了？我哪里小？我哪里小？好紧啊！你说我哪里小啊？哪里小？你说我哪里小啊？我竟然敢说姐姐的小，看你是胆子养肥了，又想罚站了。
是不是啊？还有空大次，我看你是太久没有发展了吧？什么？快快快！我也是。强强，你刚刚去哪里了？强强，你刚刚跑哪里去了？为什么安迪哥也不在了？你们为什么今天都不在了？是不是背着我去做什么坏事了？嗯。